新疆爆辣炒米粉儿配上金饼，特别想吃金饼。哎呀，有没有像我一样这样吃过的？我妈呀！妈呀，好辣呀！给我点喝的呀。我里面加了馕。这个是昨天剩的汉堡，给它腾腾地儿。哎，我娘嘞！吃这个爆辣炒米粉还得是奶解辣。
谁来告诉我有没有奶？哎。啊！再也不敢轻易尝试爆辣。啊！我的娘啊，好过瘾啊！舒服。好，今天就到这吧，拜拜，拜拜。